很多新手花友买回家漂漂亮亮的栀子花，就是因为一次忘记浇水，就导致大量的花苞和花朵都枯死掉落了，实在是非常可惜。栀子花养护，掌握9个技巧：花多味香，花苞更多，枝枝都有花，叶片油绿不黄叶。栀子花又叫山栀子、玉荷花，不仅是一种观赏植物，还是一种经典的中药材以及可食用的花茶，因此栀子花也是一种会、药、食3位一体的植物。除此之外，栀子花开花后芳香四溢，沁人心脾，非常适合作为家庭盆栽来养护。但很多花友反复尝试养栀子花，但是却一直失败，比如一直黄叶枯叶掉叶子，一直不长花苞，或者会遇到长了花苞也不开花的情况。下面花将从光、水、土、气、肥等9个维度详细讲解栀子花的具体养护技巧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花世界的频道，花干啥不行，养多肉第2名。如果你有任何养护问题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花，评论区的内容花都会一一回复的。今天介绍养护栀子花的9个技巧，其中第2点最容易出错，而第8点如果你掌握了，就算栀子花养死了也不用担心害怕。下面就一起看看吧。1、光照需求。栀子花是一种典型的喜光植物，在它的整个正常周期内，对光照的需求都是非常强大的。如果你家里的环境严重缺乏光照，花将建议您放弃养栀子花，因为栀子花如果长期养护在缺乏光照的条件下，不仅生长势头弱，而且非常容易徒长，最终导致开花不良、花香不浓郁等情况，观赏程度大大降低的同时，也大大增加了患各种病虫害的风险。那栀子花是不是1年4季都需要晒太阳呢？答案是肯定的，不论是寒冷的冬天还是炎热的夏日，栀子花都应该在光照充裕的情况下养护，这是养好栀子花的首要前提。2、水分需求。栀子花是一种喜大水的植物，在花多年的养花经验中，很少看到像栀子花这么需要水的植物。它对水分的敏感很偏执，一点点缺水就很容易引起大面积的落花落蕾。很多新手花友买回家漂漂亮亮的栀子花，就是因为一次忘记浇水，就导致大量的花苞和花朵都枯死掉落了，实在是非常可惜。在多年来与花友们的交流中，花发现几乎很少有花友养死栀子花是因为浇水太多，几乎全部是不小心忘记浇水而干死的。而且这种偶尔一次性的干燥，对于栀子花而言却是终生的损伤，细胞会因为干旱大面积凋亡。因此养栀子花一定要记得大水伺候，给它浇水的原则是宁愿多浇也不可少浇的宁多勿少，这是给栀子花浇水的关键。此外，栀子花是一种性喜湿润气候的植物，尤其是北方花友，在通风良好的前提下，一定要经常给栀子花的叶面喷上水雾，以增加叶片周围的空气湿度，有效防止干尖的发生。可以说，掌握了浇水，就掌握了养好栀子花60%的内容。但是你也不要大意，如果第5点你做不到的话，可能你的栀子花不会死，但是开花就很难。3、土壤要求。栀子花对土壤的要求并不算严格，在花所见到的栽培栀子花中，几乎市面上常见的所有土壤都可以栽培栀子花。但是它喜欢的土壤有2种，第一种是轻度粘性的土壤，这种土壤一般是用营养土加田园土混合而成，大概比例是7成营养土加3成田园土。这种土有机质丰富，粘性适中，透气透水，保肥性都不错。第2种就是纯营养土，纯营养土栽培栀子花的好处是，不仅土壤营养丰富，栀子花生长良好，而且土壤不板结，不论是栽培还是未来换盆都更容易操作，是最好的选择。这里花提醒大家，不论选用什么土壤，栀子花都喜欢在微酸性的土壤中生长，因此我们要适度控制土壤酸碱度，这点在后面的施肥中细说。4、透气性要求。栀子花对透气性的要求较高，如果条件允许，栀子花最好是养在开放性的阳台、露台、庭院当中。
在封闭阳台也可以养栀子花，不过养护更难一些。在封闭的环境中，因通风不良，栀子花很容易感染各种病虫害，尤其是高温季节，是病虫害光顾的常客。因此，封闭阳台的栀子花一定要注意避免过度潮湿，尽可能多开窗通风，而且最好不要将栀子花摆放得过度密集，这些都会成为病虫害的诱因。5. 施肥需求。栀子花对肥料的需求很大，很多花友的栀子花长期养护都可以开花，但是叶片却总是不够翠绿，有轻微泛黄现象，这都是缺乏肥料的特征。栀子花不仅是一种喜大水的植物，还是一种喜大肥的植物。在家庭盆栽当中，我们一定要定期给栀子花施肥。施肥的好处有很多，比如可以让栀子花花大花繁，可以增强栀子花抵御病虫害的能力，可以加快栀子花生长的速度等等。家庭盆栽栀子花直接买栀子花专用的肥料也可以，适用于多肉植物的自制肥料也都适用于栀子花，比如柳枝水、咖啡渣等等。此外，硫酸亚铁确实是一种可以补充铁元素的铁肥，治疗和预防缺铁性黄叶效果好，而且可以改变土壤的酸碱度，让土壤酸化，适合栀子花使用。但是硫酸亚铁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肥料，不可过勤使用，一般2至3个月用一次即可。土壤调酸以后，持续的时间是很长的。如果过度使用硫酸亚铁，反而会使植物中毒，造成不可逆的损伤。你家中的栀子花有没有黄叶落叶的情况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花花来帮你解答。6. 抗寒性。栀子花的抗寒能力并不强，但是也不属于特别弱，它可以在南方忍受短暂的0度低温，几乎不会冻死，但是在北方就极可能冻死，温度低于零下时间太久，它是扛不住的。但是如果你想养护的精细一点的话，低于5度的时候可以给它保暖或者搬进室内。另外，在夏季栀子花能承受35度以下的高温，超过这个温度的时候需要遮阴。7. 修剪。盆栽栀子花的修剪并不难，对于一般的新手花友而言，我们只要学会修剪残花就足够了。修剪前，我们首先要明白为什么要修剪残花，这主要是因为残花消耗的养分极大，我们修剪掉它就是为了给其他等待绽放的花苞积累养分，让剩余的花苞开得又大又好。修剪起来很简单，等栀子花的花朵逐步凋谢，颜色由洁白色慢慢变黄的时候，就可以把整个花朵剪去。注意，这里只剪花朵，不剪叶片，剪下花朵就可以积累大量养分了。此外，春季栀子花开始抽芽以后，可以进行适度摘心，达到控制株形的目的。来到了冬季，如果你对栀子花要求更高，可以趁着冬季进行范围更大的修剪，主要修剪栀子花的徒长枝、病枝、弱枝、交叉枝，也可做造型修剪。8. 栀子花繁殖。家庭繁殖栀子花比较容易，一般是以扦插繁殖方法进行，分为水插法和土插法。水插法最为简单，修剪下栀子花的枝条，直接把枝条底部插入水瓶中，叶片露出即可，只要勤换水，很容易就可以做到生根成活，待根系丰满再移栽入土壤即可。土插法更适合大面积繁殖，选择半木质化的栀子花枝条剪下来，然后把剪下的栀子花的枝条修剪成3至6厘米的茎段，在枝条顶部保留2至3片叶片，其余叶片全部摘除，再把茎段底部修剪成45度的斜口，就处理完成了一个插穗。接着把插穗斜插入土壤1/3即可，后期保持土壤不彻底干透，及时补水，也同样很容易成活。这里花花提醒各位花友，不论何种扦插方法，都可以利用植物生根剂来增加扦插的成活率。生根剂可以购买，也可以利用过期的药片自制。9. 病虫害发生率。栀子花属于病虫害的高发性植物，家庭盆栽当中诱发因素有很多，比如严重光照不足、长期通风不良、浇水过度、高温高湿、严重缺乏肥力等等。在病害方面，栀子花常发生叶斑病、黄化病、霉污病等，这些病害用药可以应对治疗。叶斑病、霉污病都可以用戴森辛或甲基硫菌灵，黄化病则主要以补充硫酸亚铁来应对治疗。在虫害方面，栀子花容易感染介壳虫和红蜘蛛等，介壳虫可以使用国光介壁质和吡虫林，红蜘蛛可以使用达满灵杀灭。
以上就是介绍的栀子花养护的问题，如果有不同意见，欢迎交流。如果喜欢花花的内容，请点赞、关注并多多转发。下一期你想要看什么内容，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花花。感谢你的观看，感谢粉丝一直的喜欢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